们来上第7章那个合约的部分哦。那合约里面哦，有包括定金收据哦，定金收据等一下会讲哦。反正我们现在比较常做新北跟台北嘛哦。其实，在说台北县市，后来或者是全台湾哦，都可以适用啊，定金收据，这是看你怎么改而已哦。那公共社区保留地买卖哦，我们会讲这个是新北市哦，看什么？台北市12米以下哦，都是用这个合约哦。当然哦，这个合约除了台北市15米以上的道路哦不能用哦，其他全国哦都可以适用这个合约哦，这是很制式的一个合约哦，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哦，所有你只要会这个合约哦，你全国你买道路哦，你就全部用这个合约就好了哦。那15米合约哦，那比较不同，是因为它合约里面有包括信托的部分哦，还有一个公证授权的部分哦，所以台北市哦会比较麻烦一点哦，那也不会很麻烦，很简单哦。那农地买卖的合约哦，全国都适用哦，我们会讲得很清楚。再来就是讲合建哦。跟都更的契约书也是全国适用哦。虽然因为我们做比较多新北跟台北哦，但是全国都可以适用这些合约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定金收据的部分哦，你们手上有拿到这个定金收据的部分哦，买方跟卖方哦，买方就是有可能就是我们哦，有可能是建设公司哦。通常这个定金收据是用在我们跟开发人员它跟一般地主因为可能来不及做签约的动作因为签约需要哪些人签约需要哪些人？买卖双方嘛，对不对？还有什么代书嘛，对，所以签约需要哪些人？买卖双方嘛，双方，还有代书嘛。那如果代书来不及请的时候怎么办？你又急着怕被人家买走那你可能就先用这个定金收据因为这个定金收据没关系就签这个定金收据就好了比较快就可以绑住这个卖方如果卖方急着要卖地，你也急着要买地，那又没代书的话怎么办？那我们就用这个定金收据先做一个付款的动作。你看，甲乙双方协议条款如下：第一个，购买土地，新北市林口区青埔段、中湖小段，什么地号没写因为这个没买到没买到，所以就没写了。那购买总价嘞387万9千元387万9千元购买价格嘛再来支付定金呢你看我们先看购买土地后面还要再写一个权利范围如果它的持分是不一样的那你就可以做一个表就写区嘛地段嘛地号持分持分多少？持分面积，这样就好了，不用再写公告限制那些因为我们只是买它的土地那价格我们都写了嘛，那公告限制是随便那你也要写公告限制也没关系不要写也没关系你就写这里可能这每个持分不一样嘛，可能林口对不对？地段就是青埔、中湖嘛青埔、中湖实地号好了，那持分它可能持分面积多少？1/1持分对持分我写10公写错了持分1/1那如果它1/1它不想全卖嘞那就要多一个就写购买持分，对不对？也许他只想卖1/2，对不对？这个都是可以自由变化的啦。
哦，如果单纯一点一笔地号的话，你可能就是写1/1嘛，多少的就很简单这样写。如果它是很多笔，你就可能就是这样改嘛。哦，购买持分，购买面积，哦，这样就好了。哦，哦，哦，那总价没关系，总价写上去嘛。啊，那这个一样，林口这两个，如果它是12地号，持分也是1/1，他想卖1/1，那购买面积就多少？哦，对，就看你要怎么写几笔，我们就可以打个表格下去。哦，如果一次100笔嘞，哦，那你就是把清册打完附在后面。哦，就写购买土地标的，哦，如后附，哦，如后附嘛，哦，如后附，对，这是可以变通的啦，哦，定金收据可以变通的，啊，购买总价好387万，哦，9000元，哦，那支付定金呢？我们一般来支付定金，我们都是会支付总价的支付定金，哦，我们会支付总价的多少？10%嘛，哦，乘以10%，哦，那为什么这里只有30万？哦，因为387000元，哦，我们可以付387000元啊，哦，哦，也可以这样付啊，哦，那你也可以付个整数啊，啊，那这个是一个付个，哦，这支付10万哦，哦，这是支付10万，对。那为什么差那么多？哦，其实看你想付多少，因为你的利润只有这些的时候，哦，你的利润只有赚10万、20万这个情况下，你不可能支付一次支付到这么多嘛，对不对？387000元，哦，如果看你的利润多少啦，哦，哦，你的利润多少？哦，啊，当然我们也可以支付这个金额啦，哦，原则上是总价10%啦，那这个是哦。比较，哦，你可以把它写387000元没关系，哦，那这个是哦，那时候算它的利润大概不到10万哦，所以才支付10万元，哦，因为每个土地开发公司的老板哦都会有这个疑虑啊，就是说，到底会不会探款这一？哦，如果我赚的话可以赚387000元，我当然是付387000元啊，哦，如果我赚超过。我付了387000元的时候，我赚的是它的5倍。我会付多少钱？我会付它的5倍的金额。哦，原则上是看它的利润抓了多少了。哦，但是不超过总价的10%了。哦，原则上是这样。哦，最好是这样，因为每个人，哦，如果你可以赚多少的时候，你就愿意支付多少钱，这很正常。哦，所以不要超过总价的10%。哦，但是如果你的利润非常的大，一次赚，哦，你支付387000元，一次是赚200万的话，那你会支付387000元吗？哦，当然有可能不会，你可能一次就支付100多万，哦，到200万之间，对不对？哦，都有可能，哦，哦，就是看你赚的多少，原则上不超过总价的10%。哦，第4点，该土地系都市计划之公共设施用地。哦，该土地系属都市计划规定之公共设施用地或公共设施保留地，且不得为法定空地。哦，那个公共设施用地啊，哦。因为这个是签另外的约啦，哦，那请把公共设施用地，哦，把它划掉，哦，这是要告诉你，千万不能这样写，哦，你一定要写公共设施保留地，哦，所以该土地你一定要，哦，这个也是告知大家，哦，千万不要这样写，哦，因为所谓的公共设施用地，有可能是一些协议架构，它也叫公共设施用地，哦，所以我们写公共设施保留地，哦，哦。我们有讲过公共设施跟公共设施保留地的差别嘛，对不对？哦，哦，好，哦。
府已经取得了嘛，哦。政府已经取得了，叫公共设施用地，好。那公共设施保留地呢，还是私人所有嘛？哦，所有，政府尚未取得嘛，尚未依法取得。但是大家知道吗？那如果当初政府来有跟你做一个土地要跟你征购的时候，有跟你做一个协议架构，哦，所以我们台北市为什么我们会去要请一下有已开辟，还有没有领过征收补偿？所以有没有领过征收补偿，就是叫协议架构，就你。有没有领过征收补偿？征收补偿。所以我们合约要写得非常清楚，千万不要写得很模糊。有领过征收补偿，就协议架构。所以，当你有领过协议架构的东西，虽然是私人所有，所以它还有因为这个情况下，那内政部演绎说这个就叫。这不叫公共设施保留，叫公共设施用地。这只是你有领过了，只是政府还没有来跟你征收。政府到时候可以看领过清偿补偿清册来跟你征收。所以这个情况下，它就叫公共设施用地了，不叫公共设施保留地。所以这个情况变公共设施用地，它就不能捐赠这是一个机会效率，所以你们合约一定要把这个拿掉，一定要把这个拿掉，一定要把它拿掉，一定要把它划掉，记起来了，所以。那我这个讲义依然会把这个放着，可是那个下次我自己的合约我会写，该土地一定要系属公共设施保留地，因为公共设施保留地才能捐赠，因为它才是私人所有，政府尚未依法征收权。那如果你有做过协议架构的东西的时候，政府会认定说这个不属于公共设施保留地，叫公共设施用地，它就不能捐赠。但是我们上次有说捷运穿越地除外嘛，对不对？对，我们课程有捷运穿越地除外，因为捷运穿越地是因为政府因为公益权它需要设定地上权因为它有领过协议架构，它有跟你协议架构穿越地除外虽然它也有跟你协议架构，可是它是除外的因为这是政府解释的。除非是说你有真的，它不是捷运穿越地，又领过征收补偿，它就叫公共设施用地，它不叫公共设施保留地。所以千万这个要记得把它划掉，千万且不得为法定空地。什么叫法定空地？这个一定要注记因为如果是法定空地的话，它就不能捐赠因为它是不能做移转的一个动作它不能做捐赠移转，因为他们现在针对这个法定空地，如果是公共设施保留地的话，它是有一些问题的最好是不要买啦，但是还是有机会过啦法定空我写定义啦，建筑基地，建筑基地除建筑物坐落面积外，其余
建筑物坐落土地之外的空地。这个是我自己掰的啦，可是定义就是这样啊。当然也有他们有自己的定义。